今天我们来宜家逛一逛，看一看有哪些露营好物。来煎蛋吧，各位，蛮小的。玩具类非实用材质，据说吃多了老年痴呆。在经过我刚刚这么多的踹踢的状况下它只是有点摇晃之外其他的它也没有垮下来。这个折叠鞋架弱不禁风到恨不得一碰就倒，除了便宜没有优点。这个小折叠桌还不错，适合搬家露营，白色的好看。衣物收纳筐适合当垃圾桶。看看有没有适合的露营灯具。太贵不买。暖光看着还不错，喜欢氛围灯的可以入。这个太重不买，贵不买。可以当露营餐具，超好用的平替焚火台，怎么造都不心疼。菜板挑最便宜的，太贵不买，一直不懂。同样材质的锅，加上露营2个字，价格就多加1个0。你有病！这种小黑锅多耐造，焚火台上使劲烧也不怕黑锅底，宜家蛮有过年的氛围。又看见菜板，10元一个，这个价格就不错了。小铲子也便宜，听我的露营装备，买小不买大，不然你会发现自己越录越累。改造一下，又是一个不错的焚火台。Nice。户外洗脸洗脚盆2用，还能折叠，又是一个焚火台。火是露营佬的命。好了，今天就逛到这，祝大家都能享受到在大自然玩耍的快乐。